由于昨天晚上直播的时候没有抄网，跑了一条红鳗，还有一条很大的那个梭鱼，所以说我们看到这里有烂的网，哎，这个网太烂了，这个网不能可以不？拿回去改装一下，做一个抄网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啥？哦，这个，哎，这个做了一个佛手螺可以，等下回去弄一下。我准备把这个捡的这个东西烧一下，等下把这个敲成尖的，这个挖了个佛手螺。穿过每条马路，想着你的影子，看你看过的书，看你看的电视，想着你沉睡的姿势。我就是喜欢我为你做的事，这就是我想你的一种方式。值得你说过这样很有意思。好，先呢再磨一下这个，目前是这个形状，可以吧？等一下把这里再磨尖一点，就可以去敲佛手螺了。那个佛手螺太难敲了，这样敲它。这装备做的怎么样？啊，走，去敲了个佛手螺去。我们在这边发现了好多佛手螺，看到没有？来自地狱的海鲜啊！看到没有？拿我的专业工具，到。这么肥的佛手螺啊，看到没有？哇，好大块肉！都是肥肥的。穿的衣服，穿的鞋子，穿过每条马路，想着你的影子。在这边礁石上面都敲了这么多，再找找看其他的。你们看，那一片全是的。看，我在礁石上面跑了这么多。没有你，没有你的城市，我变成一个没有爱情温柔的样子。很想你，很想你的时候，你是我心里静静轻轻晃晃的影子。搞这么多。没有你，没有你的城市，没有人在我临睡之前跟我说故事。很想你，很想你的时候，我在纸上画满许多你的样子，你的样子。哇，这岩石缝里面这么多佛手螺，喂，这是什么螺？哦，哎呀，这个螺好看。哇，这个螺好看，这是什么螺啊？看到没有？今天的所有的收获啊！哇，这佛手螺好肥呀，嫩嫩的，来自地狱的海鲜啊！在这边发现了几颗竹子，我们砍一颗竹子用一下。来，我们来做个抄。想着你沉睡的姿势。我就是喜欢我为你做。来，大家看，哎呀，这个抄网可以吧？今天晚上赶海的时候又可以去。昨天晚上那个鱼可惜了，鳗鱼、大梭鱼，是不是？可以吧？